最近我们家迷你们天天都在问我们，蒂芬妮几时弄头发？你们几时弄头发？头发应该染了，头发应该染了，头发应该染了，头发应该染了。所以今天我们终于要去染头发了。本来平时在新加坡做头发，我们是不去拍照的。但是今天我们要去的这个韩国发型师，据说是给很多韩国明星做过头发。刚好我们从韩国回来到现在都还没有去做过头发，所以我相信今天不管怎么改造都应该会是蛮成功的。因为当你头发这么难看的时候，他不要成功都很难。Thank you。我们现在已经迟到了大概40多分钟，真的很不好意思，太忙了今天。这个不是广告 ，OK？ 这个是我们自己做的一个 vlog， 所以大家可以自己看看，说你们喜不喜欢他们的技术。开了吗？开了吗？哦，你分开了。来修一下。OK。还是你给弟弟我们听听。几天啊？几天？这边真的有很多颜色可以选，你们觉得它应该染什么颜色呢？在 comment 下面写一下哦。不过你们 comment 已经太迟喽。我妹妹之前说她要这个颜色， I don't mind it， 我只是怕我会变暗。听得不太懂，所以我只能祈祷这一次颜色会染得好看。再染完了头发，外面不低头的。所以我染的呢是一个深紫色。我原来妹妹要染的头发颜色，很多人都会觉得我比妹妹大胆，其实实际上多方面妹妹其实比我还要大胆。就好像很多人会觉得我外向，然后妹妹内向。其实正好相反，我是比较内向，然后妹妹是比较外向。好啦，接下来我就不拍我自己了，因为我要给大家一个惊喜，让妹妹来接手。现在我头发染好了，你们很明显可以看出我是染什么颜色吧？说实话，我没有想到会那么亮耶，那个头发。恭喜发财！감사합니다，감사합니다。啊，下一个，已经没有人了，我们赶紧要拿包包先走了，走吧。Thank you so much， 拜拜。我今天做头发。你今天做头发？对。电呢、啊？没有电呢、啊。电？没有电。妹妹。累死了吗？真的假的？一看就知道是假的，太假了。可以吗？爸，你看，你看妹妹的头发。跟你的衣服一样红嘞。Your hair is the exact same shade。妹妹，妹妹在哪里 ？You face you, you face you。妹妹在哪里？我看不到妹妹。One, two, three。안녕하세요。저는미지입니다。저는티파니입니다。우리 Tiffany。
的各种发质已经麻木了，所以我没有感觉到他非常夸张。但是我走出来那一刻，我就深切的感觉到真的很多人在看着我们。他真的太显眼太亮了，虽然是有点亮啦，可是我本身是喜欢很亮的头发。如果是喜欢韩国风格的话，我觉得他们家还算是不错的。我本身好像还真的不是非常喜欢韩风，就你觉得不适合你啦。对，不适合我。虽然他们帮我吹成这样，然后还会一直遮住我一半的眼睛，然后我问那个发型师一直遮住我一半的眼睛怎么办，他说没有办法，你头发就是长这样。所以到最后我又把它夹上去了。如果你们喜欢我们的头发的话，记得点个赞，记得在评论下面告诉我们你们喜不喜欢我们的新发型。Hey boy, look, I'm gonna make this simple for you. You got two choices. Yes or yes. Hello, 不要忘记订阅我们，把小铃铛打开，所以我们发视频的时候你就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。如果想要多看我们新头发的照片，记得关注我们 Instagram。我们就下个视频再见啦。